飞堂门能达到3级隔音、4级防水、8级气密性、9级抗风压、10级保温隔热，同时还兼顾美学设计，你会心动吗？设计师以居中处为原点，以无数光线为延展，深度演绎无限方向的更多可能。整门两侧以深色系饰型纹理，营造出鲜明对比，塑造出无限与有限的玄妙质感。黄铜的轻奢高级与缅甸柚木的复古沉稳，在门把手上横向设计，寓意着主人乘风而上，势不可挡。每一条光线中都饱含雅蒂乐造门之匠心，为主人勾勒出向往的生活方式。高颜值的产品配备的当然是高品质工艺。雅蒂乐全新研发 EAT 被动式气密结构，满足被动式超低能耗建筑对其隔热性能、气密性能和水密性能要求的同时，满足国家相应建筑防护、防火标准、无障碍等标准。硬塔门，您怎么能不喜欢？